你知道 AI 现在不仅可以分析医疗影像，还能够实时回答医生的问题吗？让我们看看它是怎么做到的。在这段影像中 ，AI 助理 Gemini 正在帮助医生分析一张腹部 CT 扫描。医生通过简单的提问，例如这是什么器官？这里有异常吗 ？AI 立刻给出精准回答，比如胰腺有轻微的肿胀，可能是胰腺炎。更令人震惊的是 ，AI 还能够根据影像提出潜在并发症，比如胰腺坏死和伪囊肿。你觉得 AI 能否成为医疗领域的最强助手？如果 AI 是医生的第二双眼睛，我们的诊断效率会提高多少？欢迎在评论区里说说你的看法。